未来淘汰你的根本不是更拼的人，你不会卖货不可怕，可怕的是你明明很努力，却干不过一个会用 AI 的人。这才是 AI 电商最狠的地方。这2天 AI 电商热火朝天，电商巨头阿里巴巴老板马云都出来讲了，感觉一下子大家都坐不住了。他真正厉害的地方不是又出了什么高科技，而是他可能会把我们普通人做事、赚钱、卖货的方式慢慢改掉。AI 电商说白了就是以前卖个东西需要团队，要很多人一起干，以后很多活一个人加几个工具可能就能干了。以前卖货得有人写文案吧，有人做图吧，有人剪辑视频啊，得有人回消息啊，还得有人盯着数据改来改去。现在很多这种活 AI 都能先帮你做一遍，这就意味着以前很多普通人不是不想做，是根本没那个本事，也没那个条件，不会写，不会拍，不会做图，不会整那些乱七八糟的东西。你脑子里就算有个东西想卖，你也做不起来。但以后不是这样，很多基础活工具先帮你走一遍，不一定一下就做大，但起码有机会先干起来。所以我觉得 AI 先改变的不是高手，是那些原来连上桌机会都没有的普通人。但别高兴太早，门槛低了不代表钱更好赚，因为它带来的第2个变化其实更狠。以后那种靠包装、靠话术、靠把东西说的天花乱坠去卖货的人会越来越难。就现在我们都有特别明显的感觉啊，过去那种扯着嗓子卖货的直播间是不是少了？为什么？因为以前很多人买东西靠自己看，去判断，去比较。有时候你图拍得漂亮一点，话说得厉害一点，憋单话术强一点，人就下单了。可以后就不一样了，以后很多人买东西很可能会越来越偷懒，懒得自己一点点去比，也不想自己一点点去看。用工具啊，工具会先帮你看，帮你去比，帮你去挑。到了那个时候，产品的价格高不高，东西值不值，有没有替代品，是不是就会越来越透明了？你以前还能靠包装遮一遮，以后会越来越难，这是我的理解啊。所以 AI 一来，很多表面功夫就不值钱了，真东西反而更重要。但我觉得真正深的还不是前面这2层，真正要命的在这儿。AI 越厉害，越说明以后那些谁都能干的活会越来越便宜。文案大家都能写，图大家都能做，视频脚本大家也都能整，那最后拼什么？拼的还是我们这个人。观众为什么愿意停下来听你说？为什么愿意信你？同样卖差不多的东西，为什么他愿意在你这儿买？这个是工具给不了的，物以稀为贵。所以我反而觉得AI 越火，越不是普通人没机会了，而是机会换了一种拿法。以前可能是谁更能熬，谁团队更大，谁就更容易做起来。以后只会越来越拼，你会不会用工具，你用工具的熟练程度，这个确实是需要花时间去学习的。你能不能讲清楚，会不会让别人觉得你是个真人，能不能让别人信你？工具以后大家都会用，只是熟练程度不同而已，但人味儿这件事儿会越来越值钱。这就是我觉得很多人现在还没想透的地方。很多人一听 AI， 第一反应就是哎呀我不会，完了是不是普通人就没活路了？我不这么看，我觉得 AI 不是让普通人彻底没机会，它更像是在重新发牌。以前很多普通人是没资格上场，以后就有机会了。但你也别以为有了工具就万事大吉，因为工具只能帮你干活，帮不了你建立信任。以后真正留下来的可能不是最会吹最能熬的，而是那种既会借用工具做事，又能让别人觉得你是靠谱的人。说白了，以后赚钱不一定是谁最辛苦，而是谁更会用工具放大自己，又更能让别人愿意相信你。想到这里，我就感觉日后要学习的东西实在是太多了。所以 AI 电商这波，我觉得最该看懂的不是什么风口来了，而是我们普通人的活法可能真的要变了。以前你可能靠拼命，
靠信息差，靠自己埋头苦干。以后你还得学会借力，得靠信任感，得学会带着工具一起干。未来淘汰你的不一定是 AI， 更有可能的是那个比你更会用 AI， 又比你更像个真人的人。所以你准备好怎么用 AI 做一个更值钱的真人了吗？评论区说说，我是云姐，明天见。